永远可以被萌萌和徐老爷之间的感情感动到。2007年1岁多的萌萌从四川卧龙来到北洞，徐老爷负责照顾萌萌的饮食起居。很快，萌萌成了徐老心尖上的那只熊猫。随着一点点长大，萌萌出落得越发漂亮，土豆腿祖传的微笑唇，还有那永远要减的体重，美女熊无疑。虽说身宽体胖，但萌萌却依旧很灵，爬树功夫一流，300斤的体重在树上蹦迪，丝毫不顾及小树的感受。早年间凭借《轮胎舞》《淋浴》《拆桥》3大代表作，萌萌稳坐熊圈顶流。其中《轮胎舞》多次被翻拍，一个轮胎秋千让萌萌找到了新赛道，钻进轮胎旋转，优雅的像是在跳舞一样。后来小儿子萌兰有样学样，结果成了东施效颦，表演成了倒栽葱。难怪徐老爷这么喜欢萌萌，这么动静皆宜的小熊，谁不喜欢呢？然而在2012年春节前，萌萌就不得不和心爱的徐老爷告别了，他要去到成都熊猫基地找对象。很快在次年8月22日，萌萌传来了好消息，他的双胞胎儿子萌大和萌二降生了。兄弟俩的父亲是大种公勇勇，同时也是萌萌的表哥。2015年，萌萌结识自己的第2任丈夫海龟美男美兰，当年7月份生下如今的熊圈男顶流萌兰，3年后又生下了萌宝和萌玉一对双胞胎姐妹花。7年生育5个孩子的萌萌，终于再次回到北洞，看到了心爱的徐老。在徐老爷心中，萌萌永远是他最爱的女，他要把多年来的亏欠都给女儿补回来。萌萌假孕不爱吃东西，徐老爷便会不顾自身安危，近身投喂。下雪天，徐老爷陪着萌萌玩雪，当备受欢迎的萌兰叼来竹子反向投喂游客，被夸懂事时，徐老爷却夸不愧是萌萌生的孩子。总之在徐老爷面前，萌萌就是北洞最好看最全能的熊猫。好的，很真实是。眼前2个互扇巴掌的小熊是一对好基友，右边那个叫乐乐，左边的是美年达。正所谓打得越狠关系越稳，要知道在熊猫圈，这种互扇耳光的戏码杀伤力基本为0。合住在一起的2小只经常是前脚打架后脚和好，除了扇巴掌，他们还会互咬对方的皮大衣。不得不说，乐乐是真社牛，才回来没多久，刚合班就交到了新朋友。作为一只海龟熊，乐乐2021年出生于新加坡，母亲是佳佳，父亲是凯凯。作为首只出生在新加坡的熊猫幼崽，乐乐可以说是降生之初就备受瞩目。它的名字是新加坡4万人投票选出来，名字取自新加坡的旧称石勒坡。从小聪明好动的乐乐，回国后展现出了超强的适应能力。1月份回国的乐乐，3月份就可以与其他小熊合班展出，丝毫不怯场。乐乐和小自己1个月，美年达美心兄妹俩住在一起。原本以为乐乐会有些不适应，结果乐乐一点都不认生，刚展出几天就和达达混成了好兄弟，整天黏在一起，又是掐架又是互扇巴掌。反倒妹妹美心需要逐渐适应。社牛的乐乐甚至还和隔壁的苏阳大哥处的也很不错，在社交这一方面，估计只有驴马归来的生意可以与之匹敌了。作为从小在爱里长大的小熊，乐乐是少数见过爸爸并且经常交流见面的小熊。一般说来，大熊猫是不会见自己的父亲，但是新加坡格网设计的院子让乐乐从小就在父母的陪伴下长大。更加神奇的是，凯凯也不排斥乐乐的接近，每次看到格网后面的爸爸，乐乐就会跑过去和爸爸打招呼，而一旁的佳佳就趴在一旁看着父子俩交流，希望在爱里长大的乐乐可以快乐平安的长大，熊生顺遂。考古到花花小时候才明白什么是熊猫界的顶级神颜姚丽蓉的毛发，出生时就是个炸毛的小饭团。作为天生的顶流，花花长有一个尖尖的嘴，人送绰号小狐狸花，水滴形状的黑眼圈，笑起来眼睛亮晶晶的。除了独具一格的长相，花花身上还有一个独特的标记，左脚自带白蕾丝边袜。作为一只闲不住的小霸王花，花花每天都乐此不疲地探索周围的世界。活动范围从木栅栏到小木架，从玩小木棍到学习爬树，花花用行动证明，有颜值的她绝不只是个花瓶。因为天生脚掌外翻，为了能够爬到树上，花花学了很长时间。一开始她总是以离地面30厘米的距离而告终，尝试多次爬不上去的花花没有放弃，而是选择绕到树桩另一边继续尝试。童星出道的花花职业素养很高，无论是4仰8叉躺着，还是翻个身乖乖的趴着，都不忘和场外的粉丝们进行交流。作为可爱的代名词，花花第一次吃笋就可爱到了一众姨姨们怎么都啃不开笋的花，最后手脚并用，用上了浑身的力气，这才将竹笋咬开，结果一口都没吃进肚，全都掉在了外面。后来吃笋吃上瘾的花花还专门挑了一根大号笋，然而就在他埋头剥笋时，干妈圆润赶来，抬手就拿走了。对此圆润表示吃奶的年纪吃什么笋呢，被干妈抢了笋。花花不气也不恼，除了喜欢粘着干妈，小时候的花花还很喜欢粘发箍奶爸。
经常撒娇求抱抱。发姑奶爸也很宠花花，花花就像一枚挂件一样，经常挂在奶爸身上。当时还是弟弟的荷叶，仗着姐姐不会爬树，欺负完姐姐就爬到了树上。发姑奶爸看到后，就会给花花撑腰，抱起花花举过头顶，让花花出气。结果动作笨拙的花花，反倒又被荷叶给欺负了。